近来手工肥皂当红，不过你有听过用鹅油做的手工皂吗？云林的土库呢，有一名鹅农，三年前的时候，他放弃了台北的工作，回老家帮忙养鹅，没想到却碰上了禽流感，将近7000只的鹅都被扑杀了。不过危机也是转机，因为他灵机一动，开始利用家中的鹅油来制作手工皂，也寻找出了新的出路。一块一块刚切割好的手工皂，还要等退件后才能使用。看着这些手工皂大军，外表很一般，不说您不知道，里面可是添加了富含高度不饱和脂肪酸和维他命 E 的鹅油。其实一开始研究鹅油的元素的时候，其实也研究了半年多，然后慢慢一直改进，一直改进，然后一开始生产出来的肥皂都是送给朋友试洗。会想把鹅油元素放进手工皂里，长狠心说也算是被逼的吧。三年前舍不得父母养鹅太辛苦，决定辞掉台北机械工厂的工作回故乡帮忙，结果才没半年就碰到禽流感的噩梦，鹅场里的鹅全扑杀。一个礼拜的时间内，就全部几乎整个鹅舍的鹅就已经死光了。空窗的一年，大概我们都是在家里就坐着你看我，我看你啊。几乎一年没养鹅，之后复养怕密度太高又得禽流感，鹅只剩不到2000只，只好开始思考利用鹅只还能做些什么。经过尝试，鹅油手工皂成了新出路。虽然目前还没办法完全取代养鹅产业，但他说只要努力，相信就会有成果。民生新闻郑小青与您报道。